如果一个人经常咳嗽，经过简单的处理啊，没有疗效，咳嗽依旧，那么一定要引起高度的重视。那么我建议呢，这个患者呢要做以下几类检查。第一个，肺部 CT，我建议一定是肺部 CT，而不是胸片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拍胸片的时候，患者采取的是站立位，它的影像呢是前后的重叠影像。这个时候呢，在心脏后头、膈肌下头的肺组织都被遮挡了，容易造成一个漏诊。因此呢，当你拍胸部影像学的时候，首选的一定要是个肺部 CT。肺部 CT 呢，基本上没有盲区，将整个肺组织看的是清清楚楚。那么慢性咳嗽的患者，我建议的第二大类检查呢，就是要做个肺功能。肺功能呢，除了检测患者的通气功能以外呢，还能检测弥散功能。同时呢，还可以做支气管的激发和舒张试验，看一看患者是不是有气道的高反应性、高过敏性，利于我们判断是不是这个患者有哮喘呐、纤维化等等这样的疾病。第三大类检查呢，一定要查一个感染指标。那如果这个人反复的这个感染的话，反复的咳嗽的话，那是不是一些感染造成的呢？那么我们通过临床上的一些感染指标的检测，我们可以协助医生判断是否有感染。如果通过以上这些检查还是没有查出来咳嗽的原因，那不妨做一个气管镜的检查。气管镜的检查呢，其实跟胃镜是相通的，就是在直视下，从这个声门开始，对我们的气道啊、大气道和分支的气道进行一个直视下的一个检查，这个更容易查出来是不是有支气管异物啊、支气管内膜的结合呀等等。所以说呢，经常咳嗽的患者